这个甜点，就是应该算是很红的甜点吧，因为它的介绍非常非常的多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最期待，我们要开箱，就是第1名的伴手礼，它真的是不是第1名呢？我来开，好耶！3秒钟就卖出一个的超级甜点。こんにちは，我是回旋 baby 啊，先封上。回旋 baby， 我们现在人在日本。等于这一次我们会分享很多精品二手店啊，然后跟一些很厉害的店家。那主要呢，我们这一次在大阪的住宿呢，我们都是住在那个 J Hotel， 然后这个是北后桥的这个住宿这样子。我们今天这个场地真的很谢谢，就是 J Hotel。如果你们今天要来住日本的话，其实你们住饭店，你就会知道说日本的饭店有多么的小。你进去之后呢，基本上一张床，然后跟很小很小的走道，然后你可能连行李箱都没办法展开。但如果你是一群人来玩的时候，那该怎么办？该怎么样省钱住宿？我非常推荐你们可以订，就是我们这次住的 J Hotel， 因为它就是像我们住的是4人房，里面的空间真的都非常非常的大，我的行李就可以大展开，干嘛的？可以放很多战利品。对，可以放非常多的战利品因为其实我们飞过来的时候，我们一人只能带23公斤，可是从大阪回去的时候，是一人可以有2个行李箱，然后各是23公斤。所以等于我们可以多带一个行李箱回去。但是如果你的饭店非常小的话，你就会减少购买欲，就跟家里面很小，你不想买东西一样，有没有？因为家太小，你就觉得很烦，不想再买了。还是起来一点好，万一乱买。然后今天我们就要分享，接下来大家来大阪可以买什么样的伴手礼？除了这个布丁它不是销售排行榜，是我自己想吃之外呢，其他这4个都是销售排行榜的前5名哦。所以已经没有那个白色恋人，不要再买白色恋人，不要再买白色恋人，它没有在大阪的那个排名里面，所以这几个其实都是新的，甚至网络上面基本上都没有什么人介绍。而且这一次是我老爸就指明说还要吃日本的和果子们，所以呢我就买了这么多，然后想说我就试吃好吃，然后我再多买一点回去送给亲朋好友。那我们今天就来开箱这些就是2022年最新的大阪的限定的伴手礼们，然后试给大家看。然后记得影片开始之前怎么样？订阅我的频道，记得每周3、每周日都有新片。我们的频道是关于所有女生变漂亮的养分们，订阅下去吧。影片开始。首先呢，我们第一个开箱要是什么呢？这个大家比较知道的。哦，大家比较知道这个是什么 ？Tokyo Banana。Tokyo Banana， 东京的 banana， 然后它是这个关西限定哦，关西限定上面是有那个小小兵的图案，因为小小兵就只在环球影城啊。OK， 因为我们这次没有安排去环球影城，但是我们就买了这个小小兵的香蕉蛋糕，很有名的。那它的赏味期限呢？它是到11月26号，所以大概2个礼拜。2个礼拜很多，好不好？不是3天。给大家看一下它里面。这个是东京 banana 的限定口味，然后呢，它里面总共有4只，它其实有分不同的盒数，但是我买的是比较小盒，因为想说就先吃看看。这有一个死角可以撕开，然后很粗的，很小。然后它好精致哦，它里面还有一个小盘子装它，香蕉的，好香哦，它好香哦，好可爱，好绵，它好嫩哦，没有馅，里面有很像仿真的香蕉馅哦。好吃吗？还不错，但是吃久了还是觉得它馅有点偏硬。真的、因为我们后来那个走很佛系的路线，吃看看，很海绵，然后是带有湿度的海绵，不是那种干干的。小朋友会喜欢。没有王法可以但是第一个是大家众所皆知好吃的伴手礼，但接下来的其他4个才是我们这次的大挑战，因为这是没有人分享过，也没有人介绍过，对不对？不太有人介绍过，比较少，还蛮怕踩雷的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吃完，接下来吃下一个哦。第2个呢，我们要开箱的呢是这个叫什么？大阪花，它的绰号叫大阪花，它的造型非常浮夸，它就是做成一个花的形状，上面有草。现在一边拆它。这只有3个而已，对不对？对，它非常的价钱珍贵，哇哦，非常浮夸的大阪花，
你看它是做成一个真的像花瓣的感觉，打开来就有很香的那种鸡蛋的味道。我先吃一下里面那个白白的东西是什么 ？cream 呢？这个 cream 也有加蜂蜜的味道哦。它这个一定是植物性奶油，它没办法用动物性奶油。因为动物性奶油有保存的问题，但是它这个吃完之后嘴巴不会有太多油的感觉。赏味期限要给他看12月4号，所以这个比刚才banana还要久。然后这个小小的，里面有蓝莓干跟草干，它饼干很薄脆，因为它边缘的地方其实做的就是很像花瓣薄薄的这种感觉。然后蜂蜜味道蛮重，这可以送大家吗？过吗？还可以还行，但我还是觉得偏甜，就是它因为它饼干的很多蜂蜜的味道，对啊，吃了饼干吃到后面就觉得有点甜。你不爱吃甜嘛，对不对？因为飞轩妹不爱吃甜的，那我个人是中等，就我的口味比较一般人啦，大家可以参考。好了，我们要开箱下一个喽。我们讲最后会排名，哪个是觉得必买的第一名？你现在要挑战这个长得很像章鱼烧的东西吗？没错。这个大家猜的什么？它是大阪名物哎。然后这个呢，也是他们就是非常热卖，它是米纳莫阿里。先公司，它是巧克力专门店，然后它出的那个章鱼烧的造型，巧克力口味的，这不是好吃就是恐怖。可是人家卖那么好了，15个哇，这15个，它可以放到2023年，放到明年呢，所以它的时间是非常非常长。每一颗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章鱼烧的形状。哦，它很像泡芙哎，它是泡芙吧？我刚刚在开箱的时候，我发现它的这个形状好像一枚小泡芙哎，我吃它哦。这个好甜哦，这个连我普通人都觉得有点甜。然后外面有一个巧克力之外，它里面其实有非常多的不同的一些糖霜的东西在里面，所以它是整颗里面都是蛮甜的。怎样？对的，也别塞啊！难怪它那么小颗，蛮甜，真的很甜。而且在每一口里面其实都是糖粉，每一口都糖粉，也没什么巧克力味道。我们真的没办法骗人，好不好吃真的没办法骗人。这个是的那个啦，送给办公室。因为很多啊，一盒吃。办公室同事吃了不会生气吗？有一颗刚好。他不会生气吗？他觉得这好特别啊，大阪限定哦，章鱼烧哦，巧克力我价贵，吃看买来，一人一颗。然后吃完之后，意犹未尽的感觉。然后这个精品就是只能送好朋友，因为这3个买办公室回去太浪费钱。这个banana也是太浪费钱，就是这个办公室的。那个什么友谊，结果大畅销，大热卖，哎，对，难怪它卖那么好。它是前5名的。对啊，难怪卖那么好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吃掉，接下来就拍下一个喽。我觉得幸好我英明，刚才有泡一杯茶在旁边。然后接下来是我要开箱，这个不是前5名好吃的，但是它可以放2023年的4月19号，可以放非常久。然后呢，因为我非常喜欢吃布丁，所以它上面它是一个栗子的布丁。我们拆一颗来吃看看。包得很像一个礼盒的感觉，而且陈2美味哦，期间限定哦。期间限定就感觉可以试看。期间限定就会想吃。对。然后它里面的布丁的样子很精致，你看它是这样哦。其实它布丁感觉蛮小盒的，然后它不用冰就可以了，所以我觉得携带是蛮方便的。有汤匙哎，日本人就是贴心，这汤匙好可爱哦，它变成一个3D 的那个汤匙哎。那个台湾做布丁的什么可以学起来？人家现在是用纸做的，对，非常非常环保。因为其实，在日本他们现在也是走环保路线，所以他们的纸袋其实都要钱。以前塑胶袋狂给，现在都要钱。现在全部都要钱。这个根本就是不用冰，我觉得很方便，对不对？那冰过会不会更好吃？不知道很好吃我以为会有很粉的味道，没有，你吃看看。这种是还行，还可以。我们讲飞轩贝币的还好，就是已经很好吃。对的。那你要说为什么还可以啊？就直接的感觉就还可以，没有那种布丁软软的那种感觉，它是比较偏浓郁的口感吧。因为我觉得它毕竟跟这种要冷藏的，就是布丁还是不太一样啊。吃狗的感觉。我好好一个布丁可以讲这样，这样怎样买？狗不是一坨那个？我没有吃过狗万头，我不知道。好，推荐大家可以去买。好，我们今天开箱最后一个，也是这一次的第1名，就是它排行榜中的第1名，它是月化妆他们家的甜点，这样。是君木松风椰安还是椰安吧？君木松风安。我们先看，让大家看一下。它是什么？
它可以放到2023年的1月，所以它这个也算是赏味期限比较久一点点。然后一盒里面呢，我这个是6入的，总共有6颗。内阁总理大臣有特别的表彰这个甜点，就是应该算是很红的甜点了吧，因为它的介绍非常非常的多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最期待，我们要开箱，就是第1名的伴手礼，但它真的是不是第1名呢？我来开，讨厌的，3秒钟就卖出一个的超级甜点。它里面的馒头是这样，小馒头哎，很扎实的小馒头是这样子扁扁的。然后里面呢，掰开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它里面是有馅料的。我吃了给大家看。绿豆沙，绿豆沙，有人在吃月饼的感觉。对，我觉得因为可能台湾太多这种糕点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它的口感没有让我非常觉得说没有惊艳，就觉得你有吃过这样的东西？我觉得没有，但它不难吃，它好吃，对不对？但是很像月饼，就像月饼，只是外面是那个比较薄的面皮，但里面包的是绿豆的月饼馅，然后它的月饼馅是很松的，对不对？松松的，我嘴巴好挑哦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是今天这5样2022年的伴手礼开箱。那我们最后心中要投票，不要管它什么要送给谁，是你买回去你会觉得非常喜欢吃它，然后会把它吃光，或者是你觉得收到的人会开心的。我们3、2、1，自己拿好，3、2、1。你跟我想要了，我也是喜欢吃这个，我觉得这大碗花最好吃。那如果大碗花卖完的话，我会买东京banana。对，东京banana的口感还是比较让人比较能够接受，对啊，比较符合台湾人的口感。对，台湾人的口感。然后再来嘞，我觉得可能第3名它会是那个月花庄，月花庄真是太像月饼。我平常我会买，过年我都不太吃月饼了，我都吃蛋黄酥。这个爸妈会喜欢吧？没有，我觉得它里面如果有点咸蛋黄的味道，我比较吃。太甜了，这我不会买，这我不会买，太甜。所以就这2个咯。好了，有没有出乎你的意料嘞？有什么其他厉害的伴手礼？留言在对，留言在底下让我知道，或者是你今天看完之后，你最想要吃哪一样呢？好啊，那记得每周3、每周日都有新片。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点下去啊！还有更多日本相关的影片会持续更新。好，点下去。我是崔咪，我是 Baby， 拜拜，拜拜。如果不知道怎么选的话，还有销售排行榜，第1位是这个刚才想买给我爸吃的糕点，然后这个是像章鱼烧的小丸子吧。然后这一个我最喜欢的小冰，然后第4个是这个，也是章鱼烧口味的，然后这个超美的，那买看看，然后最后是底下这些，大家可以参考看看哦。